哦，各位，走的途中，夏天爬山不免还是有蜘蛛哦。但各位可以看一下，这只蜘蛛很特别哦，它的中间是白色的，这只蜘蛛中间是白色的哦，不晓得还是不是活着的，还是已经发霉然后干枯了，不知道。哦，哇，这个是很神奇的景象，它的肚子是扁的。哇，白色蜘蛛，人面白色猪，哦，好可怕。